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助能教育，我是课程讲师陈辉。这一节我们将讲解案例一，我们的学校卫生间中的阀门及其器具及其他的工程量计算，也就是剩余的工程量计算。那我们首先看一下阀门，在给水系统中我们设置的阀门，所以阀门的在实际工程中，第一个要考虑阀门。不论是什么样的阀门，只要是螺纹连接的阀门，我们通通选取一个定额。如果法兰连接的阀门，我通通选取第二个定额。不论任何阀门，首先阀门是不完全计价。在这个图中，我们首先要考虑我们阀门的种类。第二个，在阀门这一定额规定中，水表前的阀门定额是含在水表中，所以只要看到水表表前的阀门且螺纹连接，我不再计算阀门的个数。阀门在定额中计量单位，我们是以组作为计量，大家要以个作为计量，大家一定要注意。那么在这里中，扫除口以组作为计量，那地漏以个作为计量，这些计量单位大家要搞清。我们来看，除了管道需要计算水平加垂直需要算长度之外，其他的安装通通要数个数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先看一下阀门。在我的钢管平面图中，从外进入户内，我们这个地方设置了一个阀门，阀门的规格是 DN 的给水管道 DN50， 排水没有阀门。在拐弯处有一个阀门是 DN32 的。好了，在钢管中有两个阀门规格，第一个是50的，第二个是32的。我们再看一下支管上，每一个给水支管上都设置了一个阀门，两个都是 DN25 的。假如这个变成 DN20 的话，这个支管上就有一个20的阀门。好了，那么这也是一样的，所以在阀门的规格上，我们有 DN50 的、DN32 的、DN25 的、DN20 的。我们来数个数。在钢管中 DN50 的阀门，我们首先进户的部分没有，在这个地方设置了一个 DN50 阀门，所以50阀门有一个。DN32 的阀门，我们先看钢管，在这个地方设置了一个。好了，我们看完钢管，我们来看立管。立管上的阀门，我们看立管上的阀门，50的阀门在整个立管中没有阀门，在2号立管中也没有阀门。那好了，那么我们在这里中50的阀门只有进户有。那么再次回到这个位置，如果进户的部分有个阀门，有个水表，那这个阀门我们也不要计算。所以在这里中50的阀门就一个。我们看32的阀门，在这个32的阀门中，钢管中有一个。我们看一下立管中，立管中的阀门，看32在上面没有阀门，在这个图中32的部分也没有阀门，所以32的阀门有一个。那我们来看25的一个，32的一个，我们再来看25的阀门啊，50的一个，32的一个，再看25的阀门。25的阀门在钢管中没有，我们再看立管。立管中，我们来看图中，25的往上走没有，这个地方25的有一个，在2号立管25有一个。那么好了，立管上有一个，那么支管上大家看清楚，这回要数了，每层有一个，每层一个。1号立管如果层数很多，就每层一个，一共几层就行了。那我们现在是5层楼，1、2、3、4、5，所以25的阀门，我们把这个支管这块的阀门当成 DN20 的，我们分开来练习。那么在这里中，25的阀门，首先立管上有一个，然后注意，如果说我们两边都按照立管每层都按照它数的话，两边都是25的话，也就是说在系统图中每层一个大，洗，再有一个话就10个。如果我把它变成20的，就变成了下面那个部分，所以我们就按25的大，洗，都设置阀门的话，好了
1、2、3、4、5，这边也是25的，1、2、3、4、5，加起10个，加上这一个就11个阀门。我们来看20的，20的图中，20的在杠管上没有，我们再看立管上，20的立管上，大家看清楚，整个图中没有，只有支管上有20的。那每层一个，一共5层，所以20的阀门一共是5个，我们选择5个阀门。好了，阀门算完之后，我们来看，实际上到这儿之后，大家不知道算什么，实际上管道含进户，我们阀门算完之后，那么排水管道没有阀门，那我该算什么了呢？这时候我们可以依据图例来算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第一个，在图例的时候，我们在前面图例的时候，在给水管道的平面图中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是杠管的平面图中，我们是不是说过，有大，每个大上面会有我对应的一个给水的口。那么我们可以先算器具，我们把器具选，阀门算完之后算器具。那么在这里中，我们塑料管排水是塑料管，支架我不考虑，给水支架我也不考虑，在现场的时候支架要计算，对吧？管道安装、阀门安装、支架安装。好了，在这个部分的时候，大家看，我们器具有4个大，然后还有除了大之外，大家注意，我们有蹲式的大便器，有自闭阀式的大便器，所以大便器这几个就是我的卫生器具。那么这个器具采用不同的给水口，它选择的定额也就不同。所以我们蹲便器，第一个是在脚踏阀的，第一个是在蹲位水箱的。那么1到3层是脚踏阀的，4到5层是我们是蹲便的，在我们水箱的。那么我们来算制的时候，一共是要考虑的是系统图中1、2、3、4个蹲便器，一共是5层，1、2、3、4、5层的蹲便器。但是1到3层我们采用是蹲便的脚踏阀式的，4到5层是高位水箱式的，所以我们要分开算它的数量。首先，蹲便器、脚踏冲洗阀的每层4个，一共是每层4个，一共是3层，所以它是12个。蹲便水箱呢是剩了4层、5层，每层是一共2层，所以是8个蹲便器。我们选择定额编号，有它就可以了。那么在这里中，蹲便器是排水设备，这个冲洗阀是给水设备。那么蹲便器是排水，水箱是给水，也就是这个项目把给水头、给水和排水的器具都算完了。那么算完这个之后，我们再看图例，我们没算完呢，算完了各种蹲便器，我们还有一个换洗槽式器具，还有一个首先拖布池式器具。在换洗槽子中，大家注意，这个池槽是土建做的，我们要做给水和排水。池槽是土建做的，但是给水口是土建，是我安装做的。那么在这个换洗槽上，每层有3个水嘴，是一个3个水龙头。同时，在系统图中，大家看，我们除了这个换洗槽子上之外，我们看排水的部分，1号立管上，除了大之外，我们还有一个，大家看这个换洗槽的洗字儿，上面有酸加纯水弯，酸加纯水弯是我安装干的，池槽是土建干的，所以对于我的换洗槽子需要选取的一个是每层3个水龙头，一共是5层，还有我的酸加纯水弯也需要套单独的定额。好了，那么对于拖布池来说，我们来看这个拖布池啊，首先我们也是一样的，它的水龙头是池子是土建做的，我需要给它水龙头。还有在系统图中，我们看一下拖布池的拖需要干嘛呢？对于拖来说，我们还是需要加酸加纯水弯，水龙头单独设。
所以在这个图中，一个换洗槽子，一个托布池土建做的这两个东西，我们都需要给它选取水嘴和我的酸加纯水洼的项目。好，根据这个要求，我们来看一下水嘴这里中有两个，一个是托布池的，每层一个托布池，一共5层。还有我的换洗槽上每层3个水嘴水嘴，然后一共5层。把水嘴的安装，注意是托布池上的水嘴加上换洗槽上的水嘴这2部分的安装。与此同时，酸加纯水洼，酸加纯水洼在这儿 DN50 的，我们计量单位是主，要考虑酸加纯水洼。除了我的托布池上有，换洗槽上每上都有一个，每层一个，一共5层。这是我的换洗槽，每层一个，一共5层。这是托布池，所以是10个，单独套它的定额。注意，水嘴和排水酸加纯水洼都是2项子目。好了，算完这个之后，我们再次回到平面图，我们把做过的打叉。在这个图中，管道做完之后，阀门给水管道的阀门做了，管道全做完了，阀门全做完了。大家看，还有我的各种的器具做完了。那么实际上在这个给水图中，还有套管没做，在这里中实际工程中我们要做套管，在这里中我们不做了。还有支架没做，我们需要做支架。支架我们在这里也略掉，不再做了。那么在我的排水系统中，管道做了，各种大便器做了，那么包括酸加纯水洼做了。那么大家看清楚，在这个图中，在立管的管道上，还有立管的扫除口、深顶的通气帽和我们的伸缩节。那么这3项我们在图纸画了，就必须要做。那么在这里中我们不做，为什么？我们在前面讲移到含到的管道定额中，所以这3项我不再做。那么与此同时，排水管道采用塑料管，穿楼板要设置主火圈，主火圈在这里我们略掉没有做。但是对于排水管道的支架、管卡子我不需要做，因为定额含了管卡子安装。好了，与此同时，我们剩下的地漏没做，地扫口没做，我们把地漏、地扫口做上。我们来看一下地漏，在钢管的平面图中我们有，在这个图中大家看，这是一个给水的，这是地扫口。在这个图中，这是地漏，这个是地漏，这个是地漏，这是地扫口。所以在我的1到3层卫生间的平面图，这有地漏，这是地漏，这是地漏，这是地扫口。4到5层也是一样，所以我把地漏和地扫口的数量做出来。第一个，首先看地漏，我们在这里中考虑到北京和各地区的定额编号不一样，我们只列项。地漏的部分，首先在钢管平面图中有，我们把地漏的定额给掉。首先在钢管的平面图中，我们看不到地漏，只看到了地扫口，所以在地扫口也叫扫除口的安装中有一个，在钢管的平面图中有一个。那么也就是从正负00到负的1.2的标高有一个地扫口。那么在这里中，地漏只是在各层的平面图中，在各层的平面图中，首先它跟排水管连，我们看1个、2个、3个，3个地漏，3个地漏，首先每层3个，一共是5层。我们回到系统图，地漏的部分看排水头，首先这有个地扫口没有问题了。在这个图中，地漏1个、2个地漏。好了，在这个2号地孔中还有一个漏，所以一共是3个地漏，每层5个。那我们把它列到项目中。地漏的定额中一共是15个。好了，扫除口我们已经看到了钢管的 DN100的，我们再看支管上，在支管上
这个地方有一个扫除口，规格是50的。大家看这块有个扫除口，规格是50的。那么各层平面图中还有我的扫除口，也就是 DN50 的。好，扫除口50的。那么这时候大家注意，每一层平面的扫除口，我们在系统图中看得到。地面的扫除口，大家看，这是1号地管的钢管的部分，这个地方是我的地漏的，这是地漏，这地漏。大家看，我们在这个地方有一个扫除口，在2号地管中有一个扫除口，每层一个，一共是5层，所以有5个50的扫除口。好了，阀门安装、水准安装、扫除口安装、地漏安装、酸镓盘水栓安装，加上我的各种水池的安装。最后一项，根据这个系统图的要求，我们需要做至我们管道的防腐。管道的防腐在这里中前面题中已经说了，我们进行刷漆，我们可以刷防锈漆、防腐漆等等等等。那么刷漆的时候，我们需要知道管道的工程量，再查它管道刷漆的表面积，这个表中我们已经查得到。所以我们只做 DN 给水管道刷漆的 DN50 的和 DN 我们32的，我们查取它的表面每延长米的平方米 0.185， 算完之后就是刷漆。这个图中还要求进行管道的冲洗，定额含了；管道的施压，定额含了，我们都不考虑。那我们进行总结。案例1中，卫生间的给排水的施工图，我们需要算它的工程量。第一个记住了，我们把图要看懂，然后进行列项。列项的第一个原则，记住图例符号中每一个东西我们都要想到列项。当图例符号中，比如说立管检查口，图例中有，但是它在管道中含了，这项就不列。通气帽我们不列，伸缩节我们都不列。那么也就是图例符号中所表达的内容，一一要进行项目的列项。当在某一个定额含的时候，这项略掉。图纸中画的每一个东西，我们都要列项。那么就涉及到管道给水的时候，管道安装、阀门安装、套管支架的安装，然后对我们给水的龙头，利用跟排水在一起了，我们要龙头的安装。那么与此同时，要给水管道进行第一个压力试验。那么与此同时，给水管道要进行套管支架这些项目，还要进行防腐保温的项目，都不能漏掉。对于排水管道来说，我们逆着水流方向管道安装，因为排水没有阀门，然后要想到套管支架和主火圈的安装。塑料管道的支架定额含了，不考虑。然后对于排水管道还要考虑地漏、给水口和我们的受水设备，就排水设备各种盆类，注意吃槽类、地扫口等等的安装。那么与此同时，对于排水管道还需要对它进行闭水试验，我们定额含了。通球试验这里没有做，通球是按系统，还要考虑对它进行防腐的处理。这就是我们需要给排水工程中，我们工程量计算的时候要注意列项，这点要注意。那我们考虑到我们所在的地区是北京，那么你结合你地区的定额完成这个图的列项。好，这节课我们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